尊敬的魏老师，尊敬的各位开学老师，各位师兄师姐们，大家晚上好。我想呢，其实我是本期的学员，我觉得我这个人呢不容易相信东西的。我的好朋友呢，去年八月份来邀请我一起来学，并且说是我们很敬爱的一名老师介绍的，不过我真不相信。然后呢，就是去年的十二月底吧，我的眼睛有个问题，两三年了，很困，没睡醒困，睡醒了也困，困到什么程度呢？即使台上站着我非常喜欢的老师在讲课，我都会把眼睛闭上，不到几一分钟我可能会睡着的。而且呢，我发生过一次情况呢，在高速路上开车，后面载着我的爸爸妈妈，但是我无法控制我的眼睛会闭上，闭了几次我都吓坏了，马上跑到这个低速上面来，是这样一种情况。然后呢，就去年的十二月底呢，就去了我同学罗静梅师姐，她这次也是义工老师，她帮我调了一次，那个就是一个吸气的位置跟这个摸着我的眼睛，我什么感觉都没有，只不过她说你可以选择你喜欢的方式躺着，我就觉得蛮好，躺在那里就睡觉呗。但是呢，调完以后我就感觉到我的眼睛好了80%。第二天我就说你什么都别干了，你再给我调多一次，就调了两次。之后呢，因为我们两个喜欢讲话，也没有什么时间站一起，没有调过。但是我到现在都是完全是好的，所以呢，非常的感恩长生学。另外一个呢，就是呢，还讲到呢，我这一次呢，那个端午节前我摔了一跤，这个脚上这个疤那个很大。端午节那一天呢，痛到什么程度呢？我的脚要放下床上来，要下床走路的时候，我感觉我的脚就像截肢，痛得我不敢动。然后当时呢，罗静梅师姐就说：“你可以请求下远程调控。”我想哪好意思啊，这种小问题让老师们这么花时间花精力，我不好意思。但是呢，我还没有决定说要请老师们给我调整的时候，我们东莞的那个冯建强师兄就把电话打过来了。我还没听明白怎么回事，他就已经开始了，隐约中知道了，就说把那个手机啊，那个摄像头放在我那个伤口里面，太神奇了。我放过去，我的温伤口呢，它是有温的感觉的。我拿开了，它就没感觉。然后呢，老师呢给我调了40分钟，我很清楚的记得，40分钟之前我是没有办法下地的，截肢一般的痛，太痛苦了。但是调完以后，在那边也准备吃饭，我是走出去吃饭的，所以呢，真的是非常的感恩长生学，啊。然后呢，我这次上来分享，也特别希望我们这次伯乐那边来了，我们挥一下手好不好？我们伯乐这个家人们，老的小的都有，然后呢，特别希望大家呢，以后我们回去的时候，好好的学习，好好的分享。然后呢，这个长时间真的是个好宝贝，好好的去做，好好的练习，好好的分享，我觉得是最重要的。好，感恩老师们。